中国至少有10亿人没坐过飞机。今天沉浸式全流程教大家如何坐飞机。进入航站楼之前会进行防爆检查，工作人员会拿着试纸在你身上进行检测，检测完毕之后即可进入航站楼。大家到了机场以后，第一件事情就是办登机牌。看到这些 A、B 字母了吗？它是对应的不同的值机岛，找到自己对应的值机岛，再兑换登机牌就 OK 啦。你像我们就是在 A19换登机牌，拿自己身份证去兑换就好啦。如果你要坐紧急出口的座位的话，也是在这里跟工作人员说哦。如果有大件行李需要托运，也是在这个地方。请走后面的好嘞，谢谢。在长沙，如果你坐头等舱或者是公务舱，它会专门给你一张头等舱的休息卡。第2步就到我们的安检区域啦，大家记得提前把充电宝、雨伞、笔记本电脑拿出来哦。像我们常见的化妆品等液体是不能超过100毫升，充电宝的单块额定能量不能超过100瓦时。如果穿着外套，也是需要脱下单独进行安检。过完安检，找到自己对应的登机口即可。如果购买头等舱或者商务舱的旅客，可以去休息室等候登机。如果是餐点，通常会提供免费的热食或者自助；如果不是餐点，通常会提供冷热饮或者是小食。当然，如果您实在饿得不行，机场休息厅通常会提供免费的泡面，在头等舱休息室吃一碗泡面，那叫一个雅致。有的休息厅甚至会提供电脑和打印机，真的就很适合我这种经常出差的牛马。喝个咖啡，看会电影，不一会儿就到了登机时间。休息室一般有单独的提醒登机服务，一定不会让您错过每一个航班。在登机口拿着你的机票就可以登机啦，走。